欢迎继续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玄幻小说《一剑独尊》，精彩继续。《一剑独尊》第243章。贪得无厌，对叶璇而言，现在当然要贪了，因为这司徒家等势力也是在利用他，把他当马前卒来对付护剑盟，这种时候自然要多争取一点利益才行。因为过了这个村，可能就没这个店了。对于朋友自该真诚，对于敌人自然是怎么阴怎么来。这一次叶璇没有修炼，而是洗了个澡之后安安稳稳睡了个觉。天刚亮，司徒明又来了。这一次司徒明送来50件真阶装备，都是真阶上品，除此之外还有一些极品丹药，都是一些修炼的丹药，刚好适合神和境修士。而司徒明在放下纳戒之后转身就走，一句话也没说。叶璇也不生气，捧着戒指开心的不行，因为这一次苍兰学院的苍兰道兵可以全部换上真阶装备了。真阶装备啊，即使是在中土神州，也只有一些最顶尖的势力的道兵才有这种配置。简单点说，这100苍兰道兵的配置就算放到中土神州也算是非常顶尖的了。片刻兴奋之后，叶璇收起纳戒，然后进入他专有的修炼室。这一次他不是修炼一剑定生死，而是修炼一剑定魂。这门剑技是当初神秘女子留给他的，他并不是忘记，而是当初在研究这一剑定魂的时候，他感觉到自己自身诸多不足，因为那个时候他才通幽境，境界太低了。不仅境界低，自身的剑道造诣也低，而如今他已达到神和境，剑道方面也提升了许多，他想要尝试一下。司徒明离开苍兰学院之后，身形一颤，直入云霄。过了许久，司徒明停了下来，在他四周是厚厚的云层。这时左边云层之中突然传来一道声音，此子颇贪呢，该敲打一番，不然他要求越来越多，会将我等当作金库任他索取。右边云层之中一道声音紧随而至，确实如此，而且此人极为妖孽，小小年纪便达到剑皇，此等天赋即使是中土神州都少有，我等如此助他，难免养虎为患呢。司徒明看了两边一眼，两位恕老夫直言，若是我们一点代价都不想花，那大家还是趁早散伙为好。要知道我们的敌人是那护剑盟，至于这叶璇，若是不用他，在这青州你们觉得还有谁能够抵挡中土神州这些修士们？除非两位愿意现身亲自出来与护剑盟正面刚。两边沉默了，司徒明又说，此人若说多谈也不至于，如他所言，以他个人之力根本无法对抗中土神州，至于临时装备方面，他所要求的这点对于我们而言，大家各自承担一点也就不痛不痒了，而且日后不需要他时，我等随时可以取回来，不是吗？沉默片刻之后，右边云层之中一道声音响起，我是怕养虎为患呢。司徒明看了右边一眼，你觉得这叶璇可怕还是护剑盟？那声音说，自然是后者。司徒明点了点头，我们当下最要紧的是对付护剑盟，不仅要暗中调查护剑盟的阴谋，更要联系更多势力加入我们。说到这，他抬头看了一眼天际，轻声说，上界的那几家，下界的那几个老不死，还有曾经被护剑盟打压过的那些，他们会加入我们的，
因为谁也不想永远被人压着，更不想被护剑盟一点一点削弱蚕食。至于这叶璇，日后我等壮大之后随手除去便是，而现在先满足他，让他牵制一下护剑盟。说完，司徒明转身消失不见。修炼室内，叶璇持剑紧紧贴着自己眉间，他周身半点气息也无，一剑定魂。这门剑技有些特殊，特殊的地方就是针对灵魂，对灵魂有着极大的杀伤力，特别是对灵魂体这种可以说是天克。至于对普通人，可能就不如他十丈一杀以及一剑定生死了，因为他若出剑必杀人，分离灵魂那太麻烦了。而修炼这一剑定魂完全是留个后招，以防日后遇到灵魂类修士。就在叶璇疯狂修炼的同时，青州局势渐渐地变得有些微妙了。因为叶璇和连万里回来之后，那些来自中土神州的修士不再那么肆无忌惮的劫掠。大云州有连万里镇守，而大云井之外则有叶璇。一些偏僻之地，一些偏僻之国都已经被抢得干干净净了。简单来说，现在这些来自中土神州的修士对他们而言只剩下大云镜以及叶璇这边可以抢了。而大云镜、苍兰学院这也是青州最肥的两个地方。特别是苍兰学院，因为苍兰学院有叶璇，杀了叶璇直接报复，而且还有护戒令。如此惊人的赏金肯定是有人动心的。不但赏金，一旦杀了叶璇，他们更可直接进入江国、宁国、唐国为所欲为，而且还有苍兰学院。现在的苍兰学院资产也是不少的，而且还有一条极品灵脉，可以说想要叶璇死的人太多太多了。江国境内一处平原之上，三支佣兵团正朝着江国帝都赶。在中土神州有十大佣兵团，而眼前这三支佣兵团正是中土神州排前三的三支佣兵团，分别是黄泉佣兵团、王者佣兵团和狂狮佣兵团。三个佣兵团除各自团长之外，人数刚好加起来是30。其中最左边的是狂狮佣兵团，狂狮佣兵团有12人，这12人个个神和境巅峰，气息浑厚，其中好几个气息已经超出了神和境的范畴。12人皆是身穿黑色盔甲，盔甲之上有流光萦绕，而他们腰间每人撇着一柄暗黑色长刀，刀有4尺来长，每一柄刀都散发着一股寒霜似的刀芒。在12人背后则是一面深黑色圆盾，圆盾似是用什么鳞片打造而成的，边缘宛如刀锋一般锋利，贞阶上品。12人所带的装备全都是贞阶上品。除此之外，12人身下皆是骑着黑焰马，不过这黑焰马的体型要比苍兰道兵骑的要大上一圈。而狂狮佣兵团的团长是一名胖子，名叫狂狮，体型硕大，至少300来斤。他并没有穿上衣，一身肥肉毫无保留地暴露在空气之中，而他胸口纹着一条择人而噬的兽尸。最右边则是王者佣兵团，只有10人，10人气息比起狂狮佣兵团更加强悍。10人身穿金甲，手持金枪，每人背后背着一柄金色长弓。除此之外，10人双手手臂之上更是绑着一根根金色小剑，全都是贞阶上品。在10人身下也都是一只妖兽，并不是黑焰马。这些妖兽形状如狼，4肢较长且健硕无比，每一次落地都会在地面留下一个深深的脚印。疾风狼，一种速度极快的妖兽，奔跑起来快过疾风，速度游在黑焰马之上。王者佣兵团的团长是一名白衣男子，很年轻，只有20来岁，
姓王名者，叫王者。这个名字在中土神州可是非常出名的，因为他就是妖孽榜第三。王者，生来即王者，这是他的口头禅。在狂狮佣兵团以及王者佣兵团的中间，正是中土神州排名第一的黄泉佣兵团。人数不多，包括团长在内只有九人，但是在中土神州却是赫赫有名啊，即使一些顶尖势力都不敢轻易招惹。甚至还有传闻，护剑盟都对这支佣兵团招揽过。九人之中有男有女，皆是身穿素衣，头戴斗笠，身后是一件灰白色披风。而九人气息全无，根本看不出深浅，在他们身下就是一匹马，一匹普通的马。而黄泉佣兵团的团长是一名女子，不知姓名，戴着面巾，看不到真实的面容。一路无话，三支佣兵团直接奔着江国帝都，目标正是叶璇。在离江国帝都还剩下不到百里时，黄泉佣兵团团长突然停下，在他身后九人齐齐停下，而狂狮佣兵团和王者佣兵团也在这一刻停下，然后纷纷看向黄泉佣兵团团长。黄泉佣兵团团长伸开右手，天际云端之中一张卷轴坠落，很快那张卷轴稳稳地落在他的手中。女子打开卷轴，里面全都是叶璇的资料，详细到让人头皮发麻，就连叶璇一日吃什么都记录得清清楚楚。片刻之后，女子收起卷轴，抬头看向江国帝都的方向。19岁，剑皇，身上拥有两柄天阶剑，剑技不详，最低是天阶，八成几率是天阶之上，两种形态剑影，一攻一守。说到这里，他黛眉微微蹙了起来。王者看向女子，有问题吗？女子收起卷轴。此人实力不足以配上如此高赏金，此事有诈。王者眉头微皱，护剑盟有阴谋。女子没有说话，而另一边的狂狮却突然说，管他什么阴谋，先做掉他再说，反正护剑盟不会赖账。女子没有理狂狮，而是看向不远处，不仅女子，场中所有人皆是抬头看向对面不远处，那里一名男子走来，男子身背剑匣，手中握着一柄剑。男子走到女子等人面前，微微一笑，自我介绍一下，在下叶璇。叶璇，女子等人看着叶璇没有说话，而另一边的狂狮则是握紧了拳头，眼中有寒芒闪烁。叶璇再次朝前一步，正色说，几位可知护剑盟为何要用如此高的赏金来通缉我们？狂狮突然狞笑，老子管你那么多。说着他就要动手，一旁的女子突然说，让他说。狂狮看了一眼女子，女子看都没看他，狂狮犹豫了一下，但还是没有动手，显然是有些忌惮。但是他看向叶璇时，眼中杀意更浓。叶璇无视狂狮，继续说，以护剑盟的实力想要杀我，何须这么麻烦，随便来个真御法境强者就可解决我了呀。但是他们为什么没那么做呢？说到这里，他面向女子等人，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女子看着叶璇没有说话。王者突然说，别跟我说他们是在历练你。叶璇愣了愣，然后连忙摇头，我什么也没说。
我叶璇跟霍建萌没有半点关系。说着，他持剑指了指女子等人。什么也别说了，我叶璇在城外等你们，大家决一死战。说完，他转身离去。您刚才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玄幻小说《一剑独尊》，下集更精彩。